九一八事变、卢沟桥事变，日寇的铁蹄不断蹂躏着中国大地。一寸河山一寸血，十万青年十万军，无数中国军人用血肉之躯筑起我们新的长城。他们当中涌现出一批杰出的抗战名将，书写了可歌可泣的抗战篇章，其中更有不少人血洒疆场，以身殉国。他们都是谁？留下怎样的英雄身影？天涯共此时带您走进硝烟弥漫的抗战岁月，为您呈现抗战名将的传奇往事。沙场对阵，战功赫赫，却被指卖国求荣。你们抗战就当民族英雄，我留下来，我就是汉奸。谣言纷飞，击毁销骨，他却置若罔闻。纵使再受更多的委屈，他也只能吞下去。忍辱负重，临危受命，为了抗日，他救援昔日仇敌，放下先前的这些恩怨，一起为国家，为这个抗战。身陷苦战，敌我悬殊，他率部拼死抵抗。我们要去光荣的去死，为了国家而死。一代名将屡立奇功，最终为国捐躯，反映出了这个民族这个抗战精神，就是宁死不屈这个民族气节。将星陨落，举国哀痛，将军的英灵受到了怎样的礼遇？蒋介石啊，也亲临来致敬啊，就抚棺痛哭。敬请收看《天涯共此时》，抗战名将张自忠。有这样的一位将军，他是抗日战争当中牺牲职务最高的将领，同时呢，也是第二次世界大战反法西斯阵营50多个国家当中战死的军衔最高的将领。周恩来当年称他是中国抗战军人之魂，他就是张自忠将军。那么张自忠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最后又是如何牺牲的？今天我们就一同和您回顾这段历史。1933年3月，初春的天气仍然寒冷，一个皓月当空的夜晚，在燕山山脉中段万里长城的一个重要关隘喜峰口附近，500名战士正趁着夜色悄悄向日军驻地摸去。他们每个人都手握一把明晃晃的钢刀，威武之气勃发。日军正蒙头大睡，一把把明晃晃的大刀已经高悬头顶，他们犹如神兵天将扑向敌营，抡起大刀砍向日军。这支出其不意的部队就是赫赫有名的国民党29军大刀队。1933年，已经占领中国东三省的日本侵略者企图从喜峰口入关入侵华北。喜峰口是塞北通往北平和华北的交通要冲，自古就是兵家必争之地。正是在这种背景下，抗日将领宋哲元、张自忠率领国民党第29军再次迎战敌寇。大刀队啊，这是一个什么样的这个队伍呢？在1933年，日军发动这个长城战役，那当时29军负责这个防卫喜峰口，那张自忠将军所率领的这个38师是这个作战的主力。那当时日方啊有这个飞机、大炮、坦克啊，这个火力非常的强，所以正面的攻击是相当猛烈的。那也因此啊，那这个29军的这些长官们啊，他们就决定要采用夜袭的方式，那带着大刀跟这个手榴弹啊，攀越喜峰口两旁的高地，然后翻到这个敌人的这个后方啊，从后方来这个夜袭的日军。那造成日军这个惨重的伤亡，所以这就是当时所谓的喜峰口的这样子的一个夜袭行动。那也因此啊，这就打开了这个中国军队啊在长城抗战的一个这个胜利。29军吧，它有一个特色，就是说这个每个人配备一个刀啊，大刀，彪悍大刀。夜袭在那个喜峰口那个战役啊，确实是这个特别针对夜袭。中国有个作曲家叫做麦兴，然后他做了一个曲子，大刀进行，大刀进行，是有一定年纪的观众都知道这个曲子，头上看，非常重要。
首充满豪情的歌曲《大刀进行曲》自抗战以来广为流传，它最初的来源就是喜峰口这场惊心动魄的战斗。在29军38师师长张自忠等前线指挥官的周密部署下，109旅旅长赵登禹具体指挥了这次夜袭。当晚日军被打得措手不及，很多人还在梦中就已稀里糊涂地做了刀下鬼。大刀队烧毁了日军的辎重粮草，缴获火炮和装甲车多部，战斗大获全胜。整个喜峰口战役从1933年3月12日持续到3月24日，宋哲元和张自忠等29军全体将士顽强的抵抗，打破了自918以来日军不可战胜的神话，令29军从此威名远扬。喜峰口战役也是张自忠有生以来第一次和日军交战，他曾召集全师营以上干部开会，慷慨激昂地说，日本人并没有三头六臂，只要我们全国军民齐心协力与日寇拼命，就能将日寇打出中国去，为国捐躯，重如泰山。张自忠将军是啊，他好像也是因为喜峰口这一战一战成名的，是吗？是的，这个张将军他是山东临清人，自小啊就有这个报国之心。在就读这个天津法政学堂的时候啊，他参加了这个同盟会，所以他是革命党人出身。那后来因为眼见国难当头啊，所以就这个投笔从戎，那就投入了这个冯玉祥的西北军。所以张将军在这个西北军啊，从基层一路这个干到这个师长。张自忠1891年出生于山东临清的官宦之家，字进臣。从小就乐善好施，心怀报国之心。1911年底，20岁的张自忠秘密加入同盟会。1914年，23岁的张自忠在国家内忧外患之时，依然投入西北军冯玉祥麾下，开始了他的戎马生涯。张自忠后来之所以取得辉煌战绩，有赖于他从这时候就开始的严格治军经历。这位张连长治军十分严厉，有违反军纪者，他先说服教育，再则严厉训斥，三则军棍伺候。当时有句话说，十有三的鞭子，韩复举的绳，梁冠英的扁担赛如龙，张自忠扒皮真无情。说张自忠扒皮真无情，这最后这句怎么解释啊？他真干过这样的事吗？倒不是，这个张将军治军严啊，所以他有一个口头禅，动不动就是我要扒你的皮。这个是对这些不守规矩的这些属下的一种训斥。那他治军很严，那但是在严的过程当中啊，他其实还是有一些原则的。他这个治军吧，他对士兵要求严格，也打。但是这个打他有个扒不打。就是长官生气的时候不打。士兵劳累的时候不打。心病不打，初犯不打，然后是这个有病不打，天气冷热不打，这个饱后不打，饥饿不打，哀伤流泪不打。所以就是说，这个人与言啊，能够同时并济，所以士兵才会对他这个口服心服，就是官长跟士兵啊，基本上是同吃同住，那跟士兵打成一片，他对士卒的这个关心啊，其实也是非常非常这个深入的。冯玉祥曾评价张自忠，说他体恤士卒，军纪严明，以身作则。的确，治军严谨的张自忠训练士兵也很有一套。在他当连长期间，经他训练出来的全连126名士兵，后来几乎个个成才。出色的军事才华让他自己的位阶也一路高升，历任连长、营长、旅长、师长等职。1930年中原大战后，冯玉祥军事集团被瓦解，张自忠所部被蒋介石收编，调至宋哲元的第29军，担任38师师长。在喜峰口战役中，他率部重挫日军，名声大振。可就是这样一位抗日英雄，在后来却成为全国人民口中痛骂的汉奸，这又是怎么回事呢？
在喜峰口战役之后啊，他先是出任这个察哈尔省的省主席，后来又担任天津市的市长。那尤其在天津市市长这个任内啊，他必须跟这个日本人啊去周旋。那当时二十九军啊是负责整个华北的这个安危的，宋哲元将军啊也担任这个稽查政务委员会的这个委员长，所以他当时啊就对张将军给予重任，那希望在这个跟日本交涉这一块啊，他能够帮他分忧解劳。所以在一九三七年的四月啊，这个日本这个准备要邀这个这华北这些要人啊到日本去考察，所以当时就这个就请宋将军就请了张之洞将军啊到日本去，那代表他去。一九三三年长城抗战后，华北形势微妙。一九三五年，日本帝国主义策划华北五省自治，企图变华北为第二个伪满洲国。在日本的逼迫下，一个半独立状态的稽查政务委员会应运而生。二十九军军长宋哲元被南京政府任命为稽查政务委员会委员长。此时，蒋介石的中央军已经退出华北，二十九军成为华北最大的军事力量。日本人知道宋哲元与蒋介石貌合神离，企图借此机会建立亲日政权，于是便邀请宋哲元访日。当时张自忠任天津市市长，行事作风稳健，颇受宋哲元器重，所以宋哲元经过一番思索后提出，希望他能带自己出访日本。为什么要让张自忠替他去呢？宋哲元他考虑吧，他是这样，他自己去他不行，自己去他为什么不行呢？肯定他是日本人要逼他要签一些这个协议，签那个协议他自己去他不行，他要留个余地，然后这个正好张自忠呢，他在天津任职，天津任职呢，那么派他去他是最合适。因为如果他去的话，那可能更落实了外界说宋哲元要这个割据要卖国啊，因为中央已经从华北撤出来了啊，从塘沽协定以后啊，这个中央就被迫要从华北撤出。所以整个这个华北特殊化，这是日本试图要进行的一个。所以宋将军当时在国内已经有不少的舆论啊在抨击他，是不是要搞华北特殊化啊，是不是要割据。所以他如果再去日本的话，那不是更落实了外界的说法。所以也因此他就派了这个天津市长啊张自忠将军去。张自忠出访日本的消息一经媒体报道，国内舆论大哗，张自忠立刻被戴上了亲日的帽子。日本人还借机散布谣言，说张自忠收了日本人的钱，还说日本人送了张自忠几个东洋美女。张自忠沦为人人唾弃的亲日派汉奸。听到这些消息，张自忠内心十分痛苦。根据多年后日方的史料披露，张自忠访日的目的是收复河北滦东一带殷汝耕的傀儡政权，而且在访日期间，张自忠还多次对日本不尊重中国的举动进行了抵制。但是这些真相还没有来得及让中国民众了解，张自忠就已经淹没在了一片骂声之中，百口莫辩。到了这个日本以后，这个接待的规格是非常高啊，但是实质性的就是说签个什么协定啊，这是没有。周恩来啊，在这个张自忠将军这个殉国以后啊，专门写过这个悼文，悼文里边还提到这个事情啊，就是说这个张自忠啊主政天津的时候啊，叫忍辱待时，为他人所不能为者，不能说明他就是说这个汉奸，是完全是不对的。是当时这种形势所迫，必须要跟这个日本去接触。让张自忠没想到的是，从日本回来几个月后，事态更加恶化，他竟成了举国上下口诛笔伐的华北头号汉奸。一九三七年七月七日，卢沟桥事变爆发，蒋介石命宋哲元率部防守，可是很快，二十九军的防线就被日军突破，战事告急。蒋介石让宋哲元迅速撤到保定，但是谁留守北平却成了问题。七月二十八日下午，在宋哲元北平的家里，张自忠、冯治安、秦德纯等人召开了一次紧急军事会议，
为了保证大部队能够安全撤离北平，必须留下一支军事力量继续与敌人周旋。在场的人谁都明白，留下是为了保全大局，但每个人也清楚，不管是谁留下，都极有可能会背上汉奸的骂名。因此整个会场的气氛非常凝重，所有人都一言不发。但对于留在北平的人选，其实宋哲元早就有了打算。凭借他对张自忠多年的了解，他坚信其他人留在敌占区做官，或许都有叛国的可能，但张自忠绝对不会做汉奸。于是他决定让张自忠留下。那张自忠就讲了一句话，他说啊，你们抗战就当民族英雄了，我留下来我就是汉奸。可是为了整个北平的这个安危啊，这个因为北平的父老其实对北平是有一种期望，也就是说北平是一个古都，那这么多的这个文化的遗产啊，不希望因为战争就整个打烂了。所以留下张自忠将军啊，一方面可以拖延日军啊，那另一方面其实也有这个保卫北平啊这些文化遗产的这个用意。所以张将军就临危受命啊，就在日本这个侵略之下留在北平啊，跟日军周旋，忍辱负重哈。是的。宋哲元当然也知道他交给张自忠的是一副什么担子，所以临走的时候他握住张自忠的手，诚恳地说，慷慨赴死易，从容负重难，你一定要设法拖住日军，为我们争取一个星期的缓冲时间。张自忠忍辱负重，临危受命。可是这个消息一传出，立刻遭到了举国声讨，汉奸、卖国贼等各种骂名朝张自忠铺天盖地的砸来，他甚至还被当时的国人斥为华北头号汉奸，甚至有人说张自忠是张逆自忠，自以为忠。就连军中他自己的一些旧部都表态说，因为曾与他为伍而感到羞耻，觉得看错了张自忠。对于老百姓的这种误解哈，他自己内心是一种什么样的感情？有没有说出面跟大家来解释一下？这个很难解释啊，因为你只有用行动才能够证明你是不是汉奸。所以在当时来讲的话，他既然是忍辱负重，而且这个长官给他这样子的一个这个重责大任，他就必须要去完成。因为你身为军人，这个长官的命令，那你就是要完成的。所以张将军纵使再受更多的这种这个委屈啊，他也只能这个吞下去了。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他始终不解释，因为你解释也没用。几天之后，宋哲元的部队安全撤离，张自忠在北平的任务也完成了。随后北平沦陷，日军入城，日军认为张自忠是积极的抗日分子，于是要搜捕他。但在此前，张自忠已躲进了东交民巷的德国医院，并且宣布辞去代理的所有北平军政职务。此时他觉得作为一名军人，要实现自己的价值，只有到战场上冲锋陷阵，奋勇杀敌，也只有回归战场，才有机会得以洗刷汉奸的污名。可是在日方的众多眼线监视中，如何能安全地离开北平又成了一个难题。1937年8月的一天，张自忠打扮成一位身着长袍的学者，来到北平一座幽静的住宅，来到一位名叫福开森的美国传教士。这位传教士曾做过张之洞、袁世凯的顾问，他希望利用福开森的特殊身份离开北平。于是福开森连夜找人驾驶一辆挂有意大利国旗的小汽车，帮张自忠蒙混出北平，然后从北平就脱离了，然后就到了这个天津。到了天津以后，就坐着轮船到了这个青岛，准备到济南去见这个宋哲元将军。那当时宋哲元将军就劝他啊，跟秦德纯两位就劝他说，不要先到这个部队啊，先去见委员长。所以就有秦德纯陪着这个张自忠啊，然后就到了南京去见了这个蒋介石。然而就在张自忠南下的途中，南京政府以放弃责任、叠尸守地为由，对张自忠下达了撤职查办的命令。这时全国百姓更加确信张自忠是汉奸无疑。
回到南京后，在宋哲元、李宗仁、冯玉祥等人的力保之下，张自忠才未受严厉处罚，并得到了戴罪立功的机会，回到了他一手操练起来的由原三十八师扩编的第五十九军。虽然重新回到了部队，但张自忠留在人们心中的汉奸恶名却一时难以洗刷干净。当时的一家报纸刊登了一篇题为《要对得起民众》的短文，斥责张自忠乃伪英雄、真汉奸。张自忠看了，只是非常无奈地说了一句：“谁是民族英雄，谁是混账王八蛋，将来看事实吧。”啊，他就给这个五十九军，他到任的时候他就训话，他就说啊，这个我带领大家，我们要去死，我们要去早死，我们要去光荣的去死，为了国家而死，因为过去这个中国我们现在到了这个地步啊，是我们过去军人的罪恶，我们要用我们的军人要洗刷这种这个罪恶，一定要为了国家，我们要牺牲。那个时候他就抱了一个这个必死的那么一个信念。七七事变之后，日军紧接着进攻上海，八一三淞沪会战爆发，这年年底南京沦陷。1938年初，日军兵分三路夹击徐州，淮河前线吃紧，张自忠被调至李宗仁的第五战区。由于这一战是张自忠回军之后的第一战，为一雪前耻，全军士气高涨，势不可挡。在淝水河畔，张自忠取得了回军后的首战胜利。1938年3月，北路日军围攻金浦县北端，当时为阻止日军南下的第三军团庞炳勋部被号称刚军的日军板垣师团围困在了临沂。在日军重火力攻击下，庞炳勋部阵地一片火海，形势十分危急。于是求援电报像雪花一样向李宗仁的指挥部飞来，可此时李宗仁却犯了难，因为当时除了与庞炳勋素为不和的张自忠部，他手上已经几乎无兵可派了。对于庞炳勋，张自忠曾公开表示不愿与此等不仁不义的小人共事。庞炳勋将军啊，也是西北军的这个老人，那其实他们当年在西北军都是同事，只是因为后来在1929年到30年啊，这个国民党内这个派系的斗争，这个冯玉祥的这个西北军啊，就反蒋，那后来就爆发了这个中原大战，在整个战争过程当中啊，那庞炳勋啊后来就倒戈啊，就投向了这个中央，不但投向中央啊，而且还要解决这个张自忠将军的部队。所以因为这样子的一个缘故啊，那张自忠将军认为庞炳勋呢是一个小人，无情无义啊，那不守这个忠义之心啊，所以从此之后就对这个庞将军啊这个视为仇仇，所以这是他们之间啊一个很重要的过往。尽管李宗仁知道此前两人的积怨，但战事危急，李宗仁万不得已只有找来张自忠去增援庞炳勋。让李宗仁没想到的是，张自忠二话没说欣然领命，并向李宗仁保证一定抛下过去的恩怨，以国家为重。张自忠星夜兼程，带兵赶往临沂救援。庞炳勋见到是张自忠来救自己，感动得流下了眼泪。1938年3月14日凌晨，庞炳勋部与援军张自忠部联合发起反击，激战五天五夜，将日军赶过了沂河。可没料到的是，张自忠的部队刚刚撤走，日军又死灰复燃，卷土重来，猛攻临沂。庞炳勋部只能再次向张自忠求援。接下来的第二次临沂作战，也是张自忠有生以来经历的最大的战斗。五十九军伤亡过万，很多部队建制都被打散。国家利益至上，个人恩怨还是小事哈，抛在一边。虽然在这个军火在火力上面啊远不如日本，但是中国这种抗战的这个决心跟意志啊，还是可以发挥相当的效力。两支原本有夙愿的这个军队啊，都能够放下先前的这些恩怨。
然后一起为国家为这个抗战啊尽他们最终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个自治。这其实对于整个这个全国的这个人心士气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激励。因为有他们这个坚持下去啊，而后汤恩伯的这个兵团啊才能够及时这个赶来来内外夹攻啊，创造了这个抗战初期这次重大的胜利。前后两次临沂之战，张自忠的59军先后歼灭日军4000余人，不仅消除了他与庞炳勋两人的积怨，将日军号称钢军的板垣师团击溃，还为台儿庄大捷拉开了序幕。台儿庄大捷也成为全面抗战以来正面战场上中国军队的第一次重大胜利。台儿庄大捷之后，张自忠因功升任第33集团军总司令，仍兼59军军长，后来又被任命为第5战区右翼兵团总司令。对张自忠来说，他不在乎权力与地位的恢复，他在乎的是能够获得洗刷冤屈与报效国家的机会。台儿庄战役之后，张自忠率部在接下来的战斗中英勇奋战，多次击退日军，屡立奇功，被日军称为中国战神。然而接下来的这场战役却是这位令日军胆寒的中国战神走向了生命的终点。日军在攻陷武汉以后啊，其实对于长江的这个攻势啊，他们一直想这个溯江而上，所以当时这个中国军队啊，其实对于宜昌的这个保卫啊，是摆下了重兵，所以这个日军动员了150,000的这个兵力啊，来这个攻击这个枣宜前线。那当时第5战区啊，其实研判日军的这个意图啊，其实是错误的，他们没有想到日军啊这个会集结这么大的这个力量啊，来这个进攻，因为之前中国军队才刚刚发动了冬季攻势。所以日军此来啊，其实是出乎国民党军队的这个意料之外，那也因此整个形势的发展就非常的这个险恶啊。所以张将军当时是第33集团军的这个总司令，那他认为啊，这个部队如果不顶上去的话，那日军如果下来的话，那对整个战局啊会有这个严重的影响。1940年5月，日军为了占领长江交通线，调集重兵发起了枣宜会战。日军先后突破中国军队的防御正面，向北突进。5月6日，在香河西面第33集团军的司令部里，张自忠收到了位于香河东面的主战场发回的战报。前线的战局僵持不下，他手下的部队阵地被突破了多处，形势极为严峻。这封信是他早在几天前写给正在前线作战的第59军的。信中说，只要敌来犯，兄即到河东与弟等共同去牺牲，我们的国家及我5000年历史之民族绝不指望于区区三岛倭奴之手，为国家民族死之决心，海不侵石不滥，绝不半点改变。面对危急的形势，张自忠按捺不住内心的斗志，毅然决定亲自率兵到前线去。他不顾这个部署的劝谏，因为他当时能够这个带的部队啊，大概就是2000多人。那他有必要亲自到这个战场上去吗？其实不是很危险吗？如果是按照一般的这个指挥官的话，他可能就是派一个将领、一个师长、一个军长啊，就带部队过去就算了。可是张将军不一样啊，就是作战的时候啊，指挥官要这个带部队亲上的，所以他从来不顾念到这个危不危险啊，因为他其实就是希望奔向军人最后的一个这个就是啊，去走的。他常常这个在就是说对官兵做精神讲话的时候啊，就是说我们当军人就应该死在战场上面，我们早20年晚20年这个都要死，都要死。死有轻于这个鸿毛，有重于泰山。如果为国家而亡，那这个是我们军人应该尽的职责。所以张将军从来不考虑个人的安危，个人的安危。他认为他如果能够带部队亲上的话啊，这一方面能够这个激励士气。那因为指挥官都来了啊，总司令都跟我们一起来了。而且万一自己牺牲在战场上，对，也算是死得其所了。对，所以这个是张将军这个亲率部队北上的一个关键因素。
张自忠平时衣着简单，但这次出战却一反平日所为，穿上了黄泥军服，并戴上领章。然后他又给自己的副手，第三十三集团军的副总司令冯治安写了一封信。他在信中说，设若与幺七九师、三十八师取不上联络，即带马支三个团，奔着我们最终之目标往北迈进。无论做好做坏，一定求良心得到安慰。以后公司均得请我弟负责。由现在起，以后或暂别，或永离，不得而知，专此不答。由于形势危急，张自忠直接率部出发，除了这封信以外，并没有给家里留下只言片语。谁曾料想，这封写给战友的信件竟成了张自忠的人生绝笔。他给冯治安他写了一封相当于遗书的那么一封信啊，就是说他还有一个就是说为国牺牲这种准备他已经做好了。张将军在每一次这个出征之前其实都会写下遗书啊，这也是当时大多数军人啊都做的同样的事情，来这个表达自己作战的一个决心，那也对身后的事情预先做一些安排。所以在枣宜会战前啊，张将军也写了这个遗书，就是说他现在要率领军队啊，往军人最终的目标啊，就是死去奔进啊，也就是说他决心以死来殉这个国家。所以在这方面啊，张将军的这个作战意志啊，其实是非常坚决的。1940年5月7日凌晨，趁着朦胧的夜色，张自忠亲自率部渡过湘河，向敌后出击。5月8日，张自忠在方家集附近向敌后发起攻击，将日军拦腰斩断。日军立刻调集重兵向方家集包围加攻。张自忠率部一路转战，在南瓜店附近陷入日军包围。在人数和装备上占尽优势的日军开始对张自忠部发起猛攻。5月12日，激战全面展开，张自忠率部与敌军苦战，损失惨重。日军的炮弹如雨点般落下。危急时刻，张自忠安排顾问和政工人员撤离，他自己则带着部队孤军奋战。5月15日，日军再次集中兵力夹击张自忠部，张自忠率部杀出重围，退至南瓜店附近的山上。16日黎明，日军开始猛烈攻山，部队伤亡惨重。中午时分，张自忠左臂受伤，但仍坚持督战。下午2点，日军逼近，火力更猛，张自忠继续坚守，对部下说，今日是我报国时矣。那日方这个主力部队啊，其实有150,000，那他亲率的这个部队其实只有几千人，所以这么少的部队啊，那要当这个日军的这个正面的这个边锋啊，其实是相当困难的。所以当他跟日本这个日军遭遇的时候啊，其实形势是非常恶劣，那这个战打得很惨烈啊。好像当时也身负多次身负重伤哈、有这个炮弹伤，炮弹有这个枪伤，有这个刺刀伤、就是已经很严重了，但是依然坚持在前面重伤。对，是左右当然有很多的这些部署都劝张将军啊，都希望他撤，但是张将军认为说啊，他不能撤，撤的话啊，整个部队的士气就会崩溃。那另一方面，张将军早就抱着必死之心。后来33集团军副总司令李文田在电文中记载了张自忠最后时刻的表现，总司令即登山督战，坚不肯回，神色自若，仍大呼向前冲杀，又曰，对国家，对民族，对长官，良心平安，大家要杀敌报仇。另据日方回忆录记载，张自忠将军最后倒地的一刹那，如山体般轰然倒塌。所以最后根据日方的一些记载就看到了这个中国军队有一个军官
军官啊，这个非常的高大魁梧啊。那这个他们本来是要冲上去的，结果这个将军啊，就瞪了他们一眼啊，所以这个士兵就愣住了，愣住了。后来另外一位士兵回过神以后啊，就端着刺刀啊，就冲上前去，然后就把这位将军给这个一枪啊，这个一个刺刀就把他给撂倒了。所以后来在检视战场的时候啊，才发现原来这位将军就是中国军队当时的指挥官张治中张将军。就这样，1940年5月16日下午4时，一代名将张治中在抗日战场上壮烈殉国，享年49岁，用铮铮铁骨证明了自己为国家为民族死之决心。消息传来，举国哀痛，蒋介石立即下令要不惜一切代价夺回张自忠将军的遗骸。1940年5月18日晚，38师师长黄维刚带领敢死队夜袭南瓜店，顶着日军猛烈的炮火抢回了张自忠将军的遗体。遗体回来的时候，可能路过宜昌的时候，据说当时上空是日军的这个敌机啊，但是10万民众就是不顾个人的安危，自发的上街来为这个张将军送行。张将军的这个临阵啊，从这个宜昌这个经过长江的水运，然后上行到重庆。那当时重庆各界啊，这个都齐聚在码头来这个迎接张将军的这个临阵啊。那当时的委员长蒋介石啊，也亲临这个来致敬啊。他看到了这个张将军的临阵的时候啊，这就抚棺痛哭。根据我所了解到的啊，这个蒋介石在吊祭这些过程当中啊，抚棺痛哭只有两次。一次是当时在抗战前啊，这个参谋总长朱培德过世的时候啊，他有抚棺痛哭。因为他当时这样子的一个哀痛的表情啊，其实让旁观者是非常意外的啊，因为蒋介石向来就是喜怒不形于色。那第二次就是这个张治中将军，这个对蒋来讲的话啊，这个是真情流露啊，真情流露。所以我相信这个委员长对于这个张将军的这个殉国是非常悲痛的。所以他后来就这个提了一个挽联啊，叫做英烈千秋。那这也是我相信历史啊对于张将军的一个定位。他就是一个这个一个英烈啊，那千秋都会有人记得他的。为寄托哀思，蒋介石的办公桌上自此便摆上了张自忠将军的遗像。张自忠血洒疆场，为国捐躯，感染了无数中华儿女。1940年8月15日下午，延安各界代表千余人为张自忠举行隆重的追悼大会。毛泽东题写挽词“尽忠报国”，朱德等其他共产党将领也分别题词。董必武为表达对张自忠的悼念，也作诗一首：“汉水东流誓不还，将军忠勇镇营环。国师马革南瓜店，三载平芜续上班。”周恩来后来撰文悼念张自忠，称赞他其忠义之志、壮烈之气，只可以为我国抗战军人之魂。1940年11月16日，国民政府在重庆北碚的雨台山为张自忠举行全错下葬仪式。全错就是暂时安葬，等待抗战胜利之后再选择时机移灵南京举行国葬。此后为了缅怀自己当年的爱将，冯玉祥在张自忠墓畔种植了大片的梅花，从此雨台山改名为梅花山。张将军这个早年啊，在喜峰口这一役啊成名，被视为是民族英雄。可是后来在华北特殊化的这个过程当中啊，忍辱负重，那成为这个大家的这个辱骂的一个汉奸。那最终啊，他在这个枣宜前线啊，这个以身来殉国，这种表现啊，我想这里就体会了啊，体现了这个张将军啊，自幼以来，报效国家的这样子的一个这个雄心壮志。
所以这一点我觉得这个是贯穿了整个张将军在抗战这个阶段啊他的一个这个表现。所以我觉得怎么死倒不是重点，而是他的死凸显了中国军人抗敌的一种决心，以及他个人珍惜他的历史的名声，以这个洗刷他汉奸的这样子的一个耻辱。他特别的这个突出的反映出了这个一种这个抗战精神，就是宁死不屈这个民族气节，这种精神是非常值得我们这个后人来继承的。真是和平缅怀先烈、对，是。1942年12月31日，张自忠获准入祀民国忠烈祠。为了纪念张自忠将军，1944年12月，张自忠将军的殉国之地湖北宜城县正式更名为自忠县。1982年4月16日，中华人民共和国民政部追认张自忠将军为革命烈士。今天，在中国大陆的北京、上海、天津、武汉等城市，我们都可以看到以张自忠命名的街道，以纪念抗战中牺牲的这位职位最高，也是第二次世界大战中同盟国牺牲的军衔最高的将领之一。这两块就是在张自忠将军牺牲的地方捡回的，用将军鲜血浸染的血史。为了国家民族的独立自由，张自忠将军大义为先，家国为重，以身报国，战死沙场。斯人已去，但英魂不灭，浩气长存。他用鲜血捍卫尊严，用生命书写了一个拳拳赤子的报国之心。